真凶，多饿啊，多饿，有多饿啦哦。老祖天过马路的时候忘记牵我，如此不爽的早晨，我今天就要帮他做被遗忘的早餐。哎，我看他一路从台北走到屏东吼，都不会发现我不见啦，真是太夸张了。如果我在后面被帅哥搭讪的话怎么办呢？刚刚煎培根的油继续用来煎蛋，说好的要牵紧我一辈子呢？男人的嘴骗人的鬼。遇到了我最爱的组装时间，还有培根、泡菜，超豪华！早餐完成，这也是小高的培根。老公吃饭喽、哦。我的吐司呢？我的手你都可以忘记牵，我早餐忘记放吐司也刚好而已吧。